超多人。可能会好奇我们做的房子是怎么样的，然后我们房子呢就是找最便宜的，像民宿的，然后现在这里是厕所，玄关，然后还有厨房，之后就是房间。这就是豆腐村的扛棒，然后从这里进去，这一条就是豆腐村了。我来吃豆腐冰。然后我点的是那个江陵咖啡味的，然后他点的是这里的招牌那个孙都腐。说融化，你要先吃一口。哎，好爽！我们两个交换，因为他比较喜欢吃咖啡，然后我就吃咖啡。不一样。豆浆会很浓，豆浆会基本上没有咖啡冰。我们要去吃这家。我朋友在旁边确认他朋友保险的事情，现在在等他。好困哦！其实早上9点就醒了，然后我4点的时候才睡觉，好吵哦。这是我想吃的，然后不知道他点的这个是什么。酱吗？是我今天第1餐。我们现在到海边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来的是江文海边。哦，我也要来录记，我害了，笑死了。我们从这里进去吗？这是什么？啊，这是换衣室是吗？哦，还有换衣室。那里天空超漂亮的哎。来洗脚，还没轮到我们。哇哇哇！伞我要带上。你要带着，好，那我关着。锁了吗 ？OK。离我们的住的地方挺近的。2点，然后外面紫外线太强了，我们就不想出去晒太阳，所以呢，又来了另一家咖啡厅。然后因为我实在太困了，因为刚刚那一家咖啡厅我们太早去了，它还没有卖咖啡。然后我实在是太困了，所以我们又来，刚刚喝了一杯巧克力牛奶，然后现在又来喝咖啡。后面看起来超热的。
面超苦，苦到完全喝不下去。就是这好像很多店都没有开耶。但这边呢？有一间是礼拜二，那边没有东西。我想先把那边逛完之后，然后我们再到这边。在那里没东西。那个就酷的那个棒吗？咖啡棒，就是长得像咖啡豆的。我们点了一个这个。2个 hot dog， 然后他点的是欧里，我的是起司克林的。我吃一下我这个 ice cream， 不懂。你这就把它毛肉比较多的。小朋友来了，我来吃一个这个。阿姨跟着我们。小朋友好可爱。你这尾呀？现在来那个鬼怪的拍摄景点，虽然我已经来过1次了，但我朋友没来过。哇，这孩子也太绝了吧！去海边，然后有一个韩国女生叫我们帮她拍照，然后呢，她说剩一张真的